不更是世界花花世界是最亲密乱人言。爆炸盐买回来了，价格倒是不贵。这也是粉丝让我测的，他说啊，现在夏天到了，她老公啊、孩子啊就爱穿白衣服、白袜子，特别是小孩，上面那种水果汁呀、彩笔汁、油笔汁，整的哪都是。他天天用手搓啊，手都搓破了，真搓不起。想试试这个冷水爆炸盐到底好不好使，因为它是冷水也可以泡。这样咱们看它到底是怎么事。先看一眼它的厂家厂址执行标准啊。资质是没有问题的，保质期是3年，上面写的是3效合一，净洁柔顺啊，母婴适用，冷水爆炸盐。这一桶有2.5千克。这样，咱们先看它这个重量够不够，有没有去斤少两的现象。来，我准备了个秤啊，现在，归零了啊，看一下重量够不够啊？2.7，没有问题啊，没有去斤少两的现象。这样。咱们看它里头是什么样的啊？哇，里头就是这个样子，跟那个洗衣粉似的，但比洗衣粉的颗粒大一些，还有一些粉色、绿色的小颗粒，还送了个小勺。但是你说这么便宜的爆炸盐，能有他视频说的那么好吗？这样，我准备件衣服啊，咱去试试，看一下啊。我准备了件衣服，上面有彩笔质、油笔质啊，油笔质。水果质、酱油质和油质，就是平时咱们孩子身上特别愿意有的这些物质，咱基本上都有了。现在咱们就试试啊，它这爆炸盐到底好不好使？咱就把这一小层放入里头，然后加入冷水啊，因为他说它是冷水爆炸盐嘛。但是我感觉加热水会更好一些啊，但是咱们是测评，所以说就加冷水，给这爆炸盐搅拌均匀啊。搅拌一下，喝了，让它均匀。接下来咱们计个时啊，看看我就泡10分钟，看它有没有什么效果啊？看它好不好使。稍等一会儿。Later， 兄弟们，10分钟了啊！来，咱们看一下这衣服怎么样了。这是火龙果的籽儿啊。哪去了？籽儿在这儿了啊！看，哇，这。咱把这籽儿投掉啊！这有这么多火龙果的籽儿，哇，火龙果籽儿都泡软了，哇，再还有俩，哇，这个什么酱油质、水果质都没有了啊，彩笔质也没有了，就剩这个油笔质了。你们能不能看见啊？点赞支持，这儿还在啊。接下来咱们那个搓一下啊，看能不能搓掉。先把这个点赞和支持搓一下啊。还挺好搓，一搓就掉了啊！哦，可以，来把这个全搓一下。这还有呢，证明这油笔质啊是最难弄的，看到没？但是也很容易，一搓就掉。没有了，加点水果质，也可以啊，一搓就掉。拧开看一下，这边。感觉不错啊，挺干净。这是火龙果籽儿，是籽儿的翻译啊。这样，咱们晾干再看看啊，它晾干什么样？小衣服已经晾干了，看一下，我感觉啊，比以前都白了啊，有没有？真没想到啊，这小爆炸盐还挺好使，基本上不用手搓啊，用水一泡就可以了啊。而且价格还不贵，家里有需要的啊，不愿意用手搓衣服的，真的可以试试啊，趁着现在价格便宜。